准备的怎么样了？你觉得呢？要我说，还是白色的婚纱好看。小朋友说白色的好看。哎，但是我那天试那个粉色不难看吧？你漂亮，穿什么都好看。能看到你今天这个样子，我真的挺高兴的。还有啊，你已经结婚了，以后那些坏脾气……大叶姐，你也知道我今天结婚，那你就今天一天先不说我还不行吗？哎，你说你什么时候能穿婚纱呀？你这么漂亮，穿婚纱一定特别好看。别再调侃我了，还有半个小时你的婚礼就要开始了，那词儿准备好了吗？还有半个小时就要开始了。对啊，不行啊！你这说完我鸡皮疙瘩起来，我该怎么办？我现在好紧张，我也没什么经验呀。我有经验呀。就你有经验是吧？我也有。这话我没法接。哎，那边那么忙，你怎么跑过来了？嗨，外边不是那么多人的吗？再说了，今天最重要的是你们二位孕妇，大人。一会儿你们俩还得上台呢，得节省点体力啊。来，吃块蛋糕。我这个孕妇大人还是得感谢大叶姐，这没有大叶姐啊，我也吃不上这块蛋糕。我知道我是顺带的。你还别说，这块蛋糕啊，真的是沾光了。你先过来一下。听到了，听到了。好，马上过来，你快去盯一下吧。好，行，那我去现场了啊，你们都准备一下啊。好，拜拜拜拜。你边吃，我得给你对流程。哎，那你先坐下吧，好不好？还得对流程啊。对呀，还有待会儿那个结婚誓词，你可得好好想一想啊，千万不要胡说八道啊。你看待会儿啊。尊敬的各位来宾朋友，大家中午好。在这如此神圣的时刻，美丽的新娘方敏小姐内心也有一番新婚感言。首先我很开心大家能够今天来到现场来参加我的婚礼。我知道结婚是人生另一段旅程的开始，今天来现场的都是我最好的朋友还有最亲近的家人。我知道我这个人很任性很幼稚然后也很不懂事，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包容。但是从今天开始，我将会成为一个全新的方敏和我的爱人，幸福地走下去，请祝福我们，谢谢。好的，来宾朋友们，其实我们美丽的新娘也要将把她这份幸福传递到现场各位朋友的身边。不知道今天来到现场有多少未婚的女士，有没有？来看一下在哪里。谢谢大家。是这样，今天我非常想感谢一个人，她是我今天婚礼的策划，也是我的伴娘，更是我最知心的姐姐。大叶姐，我要把这个花送给你。张总监，我只能帮你到这儿了。谢谢啊。祝贺他们。好的，来宾朋友们，此时他让我努力，你教教我，新郎我该怎么弄？先生、新娘、方敏小姐的婚礼盛典到这里圆满礼成，最热烈的掌声，恭送一对新人入席。
房间不对吧？怎么还是个大床房？哎，这不会是方敏的婚房吧？是不是搞错了？我给他订的是总统套房，看这样子就是故意给我们安排的呗。这样，你把这个沙发对一下。哎呀。哎，今天晚上我就睡这儿了。嗨，要睡也得我睡这儿，你去睡床上去吧。没事儿，我个子小，睡这儿刚刚好。你长得这么高，你去睡床上。而且我们以前工作的时候经常这么睡，都习惯了。你说我一大老爷们儿，让一个女孩子睡在沙发上啊，啊，像什么话呀？那又怎么了？快点吧，你去里边睡。真没事儿，别跟我客气了。是不是非得让我抱你过去啊？不用。哎，快去。那你行吗？行，那什么不行啊？我跟你说，这沙发一看还挺舒服的呢。要不然再去开一间房吧。算了，别浪费钱了。不坐，去吧。哥们儿，够意思啊。那。我先洗了啊。好，你去吧。你在想什么？我在想我们两个第一次见面时候的场景，那个时候也在这儿。那个时候，淑颖让我去帮你挡酒，我一看，蓝的妆画得这么精致，比我还漂亮。其实咱们两个真的很有缘。故地重游，但关系又不一样。我能遇到你，我觉得我自己特别的幸运。大爷，嗯，我有一件事情一直都想问你，其实已经憋了好久了。就是你当时想要去医院把孩子打掉，最后因为什么从手术台上下来的？干嘛后悔了？没有后悔，你能不能好好聊几句天啊？你说你不呛我几口不舒服是不是？哎呀，其实大多数像我这样没有结婚也没有想过要孩子的人，知道自己怀孕之后反应都差不多吧，会害怕，会慌张，会不知所措。嗯，你想啊，肚子里面突然多了一个小东西出来，而且有可能还要跟着他一辈子，换做是谁都不能坦然面对吧。不过我自己在一想，这可能是我这辈子唯一的一个机会，所以我要紧紧地抓住它。其实这些年我活着，我每天闭上眼就是怎么赚钱，怎么在这个职业里立住脚跟，抬起头，其实也挺累的。所以这个孩子突然出现，让我觉得我的生命好像有了不同的意义，一切都不一样。所以我要努力的生下他，然后细心地培养他，尽我所能地去
我会保护他，我陪着你，我们两个一起把孩子养大，我们一起保护他。 其实你真的不用非得负这个责任，你也知道我这个人不愿意。我知道你要说什么，你现在还不想结婚。没关系，我知道，婚姻对于你来说现在可有可无，但对于我呢，这将是我能给你最珍贵的东西。 其实我想要跟你结婚，不单单是为了这个孩子，也是因为我是真的爱你。啊，大爷，没关系，不结婚也没什么，反正我也会一直在这等着你。万一以后有一天你想结了，你也不用东找西找的，我就是那个现成的。张妈。 我们慢慢开始好吗？好啊，那你先休息吧。